天都是大风大浪，也就是说天文大潮。来，开始嗨了。 来，说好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壳啊，这个石头可以。哇，发现了！哇！你不要过来啊！ 够浅了，今天的，你现在已经无路可逃了，我圈他更圈了，所以我得婉转一点，他可能也会顺着温转。没错。 哇！你看这里，哇，这次石头是够大，哇，还活个宝宝，一肚子宝宝，所以慢吞吞的，也不会跑。我把它放在这个洞里，把它放进去，爬进去，啊，累了，啊，这上面。 哦，杀！刚才过门了，害他昏有一口啊，因为他的牙齿特别的锋利。终于挺住，来，再找一下。 那边有一个洞，是不是龙气碗？这里，哇，还是龙气碗，这才是大龙啊！你看，哇，这是够大了，还是老婆眼镜里面，56条腿，可以带上。 刚才好像发现一条，啊，在上面，哇，它赶到手里了，哇，这条是土斑啊，有7、8年吧，因为土斑的颜色比较暗，石斑鱼的颜色比较亮，这是土斑，现在市场价1斤200多块，石斑鱼价格相差50块。 再找找看。这个几坑站恰全部扫过，来看看收获。财主也闪了，大龙这条将近有8年，这一条卖了，转给老婆买一套新衣服。还有一条海星鳗。 买一套新衣服，绰绰有余了，注意关注，拜拜。